有人说呢，爱情是人类永恒的主题，而音乐是人类共通的语言。接下来我们要请出的是一对音乐伉俪，著名的小提琴演奏家盛中国先生和钢琴演奏家赖田玉子女士，请他们夫妇二人为我们带来精彩的《梁祝》，有请。Thank you.